台东知名饭店深夜窜火，500人穿睡衣逃命，听不见警报器。熊熊烈火燃烧，饭店顶楼不断窜出浓烟，外头更有17辆消防车赶来救援。今天凌晨1点半，台东知本一家知名饭店发生火警，住客在睡梦中突然被告知失火了，拿起手机就往外冲，将近500名住客聚集在饭店外提防，场面混乱。消防员赶紧布水线灭火，火势燃烧将近2小时才顺利扑灭。所幸只有1名旅客在疏散过程中扭伤膝盖，中医后已无大碍。不过有不少住客反映，当时根本没听见警鸣声。警消也说，抵达现场时的确没有明显的声响。饭店主管则表示，警消调查火势燃烧地点就在顶楼浴池的锅炉机房，泡汤区更衣室遭烧毁，燃烧面积约30平，详细原因仍有待厘清。突发中心台东报道。